注意看，这个嚣张的美国恶霸简当众调戏中国姑娘，将其扛到肩上，大摇大摆走向了擂台。然而他的猖狂还远不止于此，在发布会现场，当众指着中国选手不停辱骂东亚病夫。这个猖狂至极的家伙就是来自于美国的恶霸拳王菲尔·布鲁尼。在他的字典里绝对没有礼貌两个字，这一次来中国比赛，在发布会现场更是兽性大发，当着所有人的面将狗嘴里的牙签扔到了中国选手的脸上，完全不把中国人放在眼里。当时是那个保罗尼在说了一些很侮辱中国女性的话，他说我来了中国，我一晚上找了几个女孩啊，中国的女孩特别好，他说了这样的话。当时是我听到了这话，当时特别想揍他。这一系列的嚣张行为彻底引爆了中国选手的怒火，火麒麟王赛霸气出山，打算今天要在擂台上给他好看。2003年便进入江苏省陕打队的王赛实力超群，彪悍的拳风以及强势的作战风格曾经让无数老外鬼哭狼嚎。那么这场比赛，我们的王赛究竟会如何暴揍这个嚣张的美国恶霸布鲁尼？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好的，第一回合比赛正式开始。您可以看到红方选手就是我们的王赛。哎呦，这个布鲁尼啊，先发制人，想暴摔我。那非常聪明啊，我知道你膝盖跪地，我就压着你脚踝，单独的用手是撑不了了。我现在给他菲尔布鲁尼的做那个场边指导的那个，好，站起来了，站起来了，站起来了。好的，我们的王赛直接放进了地面，漂亮顶膝，不给对手太多机会。这个压制非常非常的舒服啊，布鲁尼现在有点懵，看不清楚我们王赛的具体位置。双方的蓝边缠斗相当漂亮。裁判小鞠。小心裁判要动！哇，布罗尼也不防啊！我天哪！好的，你可以看到布罗尼是根本防不住了，整个人的抵抗完全没有。裁判要是再不拦的话，就要被我们的王赛给打死了！我的天哪！王赛呀，布罗尼膝撞！哇，连续的膝撞！啊，菲尔布罗尼找到机会，漂亮，重新是将布罗尼啊拖至地面。这一块的话，布罗尼也可能是顺势啊，把自己往地面去带。这样可以减少我们王赛的进攻，但是我们的王赛咬的也是很紧，直接是拿到对面一个齐撑位，顺势走到一个侧位啊，这个砸击，我觉得布伦尼应该是在这个回合要歇菜了，根本是挺不住了，我的天哪！漂亮，裸脚已经做成，好的，裁判宣布比赛结束，让我们恭喜我们的王赛获得本场比赛的胜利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快啊，一回合不到。在地面上通过打死脚直接干掉了这个嚣张的美国恶霸布罗尼，真的是非常非常厉害。哇，这个最后这个阶段太精彩了，恭喜王赛，恭喜火麒麟。裁判在第一回合4分10秒，也感谢菲尔布罗尼。
好的，让我们再次恭喜我们的王赛获得本场比赛的胜利。